午后暴雨下不停，溪水高涨，从渠道流了出来，变成小瀑布，一路向下流，下方的农田全都泡在水里。看着自己的农田被淹没，农民相当无奈。八号午后的大雷雨让南投县水里乡民和村诚信农民的大黄瓜田遭到淹没，但这并非单纯溪水暴涨问题。这边做140公顷，哎，啊，后边还无够，水沟内底明显增加，啊，有未当过水，未当过水，拢不是遮落。农民手笔的方向就是农业部农田水利署改建的新渠道，从两年前开始修缮，目前已经盖好1公里左右，最新的一段104公尺在5月底完工，但由于今年经费只有300万，只能分段施工，还留下150公尺还没改建，而且这段旧渠道淤积严重，导致大雨一来，水圳到这里就会被堵住漫了出来，就连水圳里面的淤泥也跟着冲进农田里，影响土质，恐怕不利于后续耕作。你要伊的品质啦，结果都拢一定会降低啦，纯粹无死去啦，啊，反正嘛会死去啦。民众想申请国赔，但却被打枪。农田水利署强调，这是天灾范畴，可以协助受害民众申请补助。3个4个进去挖了，人工清理了，大概3天4天可以完成了。希望年底或者是明年也可以把它改善完成。经费不足，水圳盖一半，导致农民辛苦耕作结晶被淹没，是天灾还是人祸？民众心里自有评判。三立新闻吴坤宇、曹胜章、游仁博南投采访报道。